大家好，我是小胖啊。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剑会的暴力对决观战方式，一水雪山徽章队。对战方式第一三五里末期少年穷啊。那观战方这边选择上的是一个大唐神灵的女儿国标，那对面上的是一个双凌波异世陀化身加地府的组合，一把鸟阵，也是小克阴阵百分之五。那咱们看一下这场比赛谁能拿下。我记得之前双方有一场比赛啊，就打了将近半个小时啊，打了将近半个小时，一个三公队能打半个小时啊，也不容易的啊。今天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时长啊，也挺给力的，证明双方又打的时间比较长了。那开场第一回合，观战方也不一味的防守了。上一次双方打了半个小时，就是因为雪山一味的防守，没有过多的去进攻，或者是进攻的节奏比较晚了啊，打到一个中后期才开始进攻，导致了让对面给压过来。今天观战方先发制人，哎，我开场第一回合我就先点你一个，你两个输出能把我怎么着，对吧？大家都是两个输出，再加上观战方女儿这边还有夜宿的。一二三速全在观战方，有这个速度拿的对面好像是有点太难受了。一二三速全在观战方，防御圈拉起来，放下屠刀，再给石头里来一下，继续补野兽。有一二三速啊，不管是做恢复啊，还是去做控制，感觉观战方这绝对的得心应手。那队长方这个队长位，人家就是要真居显灵的五层的战役了。大唐一个六层，观战方大唐是比对面三个物理系的速度都要快的。那这样观战方点差还方便了，最起码大唐这个点不会受到对面给压制血线的威胁，物理系速度在观战方手中，所以说观战方这边速度都拿到了，那就好打太多了。七个纸人，放下屠刀，水晶爆一下凌波野兽之力，加上观战方这边先缓一波，对面真君显灵了。看一下观战方怎么防真君，是点防御还是去控制啊？而对战方是单纯的打面伤，还是走一走点杀这个路线？因为他比如说用一次破血狂攻的话，他还能用一次翻江搅海，摄魂直接将伤害直接封了对面地府，对面地府大概率是要开无间地狱的。哎，选择用了一把特技，这样的话对面下个回合这个凌波可以直接翻江搅海来一波大秒，这也是对战方的一个打法习惯。因为咱们最近看对面的比赛看的也比较多了啊，也都比较清楚了。一般真君显灵，他先破血，然后再翻江，就这么个思路。段月是直接把神木林给压死，但是毕竟没有死亡状态啊，把对战方地府给控了。看一下地府，他地府挂的小丛不是开的无间啊，对面地府挂小丛想点杀来着。我以为人家要开无间呢，那这样小锁没挂出来，观战方神木林倒也就倒了啊，拉起来就直接有战斗力了啊，倒是也无所谓，野兽之力继续补上，三个野兽之力全加了，金头哎，大哥，对面没翻江搅海，他直接金头怒，这多亏啊！有真君显灵，你不去翻江搅海，感觉有点亏啊，有点亏。
省了自己2.0元。对面在飞宝宝，关掌皇，要不要再点一个吧？我感觉啊，关掌皇突然就又进入了一个防守的姿态。啊，那关掌皇突然就不点了，你就像关掌皇有1、2、3速啊，大同又有物理系速的，完全可以点杀了。对面真君显灵也结束了吗？你硬扛扛不住，你点一个压力小很多。又进入了那个循环里边了。哎呦，这警防慢防也被打成残血了，越残越不敢点啊，越不敢点越残啊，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恶性循环，前面宝宝就一直得给你卡药，然后宝宝相当于也不去输出了，宝宝要一直来卡药了，就进入了这么一个恶性循环里边。再来吧，金青能不能可以点吧？可以点，挂个小死亡，把后排凌波再给他背了，对吧？小死亡对，挂后排凌波，但是他没挂中啊。对战方还有金青，这波没挂中。打出163，宝宝跟一跟。但163有一个伤害加成，关掌皇血量又被压下来了。破163，对面凌波竟然没有死，女儿起混元伞，再卡大金，化生死，再零元推，第八回合给一点零元，直接就用了，好难扛呀！那现在没点死，那没办法。只能想办法再找机会再点嘛。小死亡没挂中，对战方水清保了师徒。水清保一下师徒，5100。再来金青，哎，又被打残了啊！你看又全残了，这玩意儿真……哎呀，那关掌皇还得找机会点呀、啊！这现在是对面逼着关掌皇点了啊！你不想点也不行，逼着你点上。小死亡，你看关掌皇这小死亡，那这关掌皇确实这回是被逼无奈了。横扫千军2600，163触发的也蛮多的了，直接切掉。那对面这把天崩地裂也没能给出来，那这一下压力就小太多了。地府这边再演一手，对战皇5个回合他缺一个凌波城，那你这扛2个。那可是容易太多了啊！狮驼岭的话，他飞一回合还得休息一回合。队长妹的林伯成，他毕竟没有站到一个伤害位啊，站到的是一个抗性位置，输出呢也挺高啊，但是毕竟有限嘛啊。再说了，那观众朋友又不是不能点，等到11回合。关掌皇又是一条好汉啊，又可以再点一点，
把对面师徒的或者是凌波再给他点一个，那就更没有压力了。这年头不点杀扛不住啊，那对战方也是同样的操作啊，也得点杀水清保一下师徒。对面发现问题的严重性了啊，要把观战方的大同官府拿捏一手，小锁没挂中，连环接，你看对战方也是被逼的点杀的，也是被逼无奈了。他但凡有点办法，他师徒不会用连环接，他一定会起飞的。再加上师徒那边的变身差不多也快结束了啊，那回合数也快到了，刚好趁着这个机会使用一把连环接。但毕竟小草没挂中，而关正峰这边又有速度啊，场上配速一走，拉起大唐化生死，对吧？一活血又是一条江湖好汉，五层的人心啊。四羽神香没封中，封中了，金刚护体拉上，光辉场上没有配化生死速度的宝宝，这回合拉起来，哎，这个拉起来拉的有点早吧？你没配上速度就不如用龟速拉，直接换地听，风卷残云，看着机会来了。观战方想搏一搏啊，没关系啊，只要大唐死不掉，下回合化生死全场二锁啊，这口血肯定是可以活出来的。女儿一把金青，化生死一活，小死亡还能接着挂。小死亡点石陀，但是又没有挂中啊，这个小死亡命中率是个大问题啊。这个有的时候说的，这国标你要挂不中小死亡，你打的再好也没啥用。这波节奏没有把握住，关照万象地听再哈一哈。女儿没有去加战你，女儿是选择了一把金青。平 A 点上。主要是没挂中小锁。秦三叠。因为观战方倒是还好啊，就哪怕这个回合点不死师徒，下回合观战方。因为是有一二三速的，观众方可以在下个回合来补刀，可以两个回合点你一个单位就可以了。那既然大方没有进入一个休息状态，那观众方这一回合是不是还能接着点一把三飘飘住俩宝宝也行吧。那继续补光辉了，没有接着去点杀。大鹏继续补个宝宝，地府那边再来一把金青，拉起狮驼可以飞，凌波城也可以打面伤啊。但这么折腾下去，对战方这个下个回合就要站起来了啊！下个回合凌波就要站起来，观战方的压力瞬间就上来了，蹭蹭就上来了。要不说小爽一次挂不中，你这个节奏就彻底不对了。凌波触发青石，对面看一下点谁吧，小爽挂给谁？小爽点杀观众风神木，9600一下给捅死了，还换了一个练习生。这样是观战方少了神木以后，哎呦，那观战方就更不好点杀了，更不好点杀，只能是
强行做防守啊，什么纸儿混元伞有啥起啥吧啊，现在就是个这。小死亡硬着头皮点一手尸国，看看能不能把握住这个机会啊。对战方水晶的频率太高了，整场比赛对战方这个尤其是化神死啊基本都是在水晶。狮驼岭刚才地府也来了一把水晶宝石驼啊，就对战方这个水晶的频率太高了，导致的观战方其实点对面狮驼成功的概率会比较低。他太能水晶了，这样关大红这波机会也没把握住。宝宝还没跟点石头，宝宝还没跟啊，最终咱们先不说啊水不水星的问题，那关键是他也没点死呀啊，这石头还活着啊。这不水星你也没点死啊，宝宝没跟吗，想杀掉这个练习生。对面这个输出啊是真能扛啊，连续不断的输出，而且大家发现就对战方输出高但是又不怎么费宝宝，回头一看打了十七回合，对面宝宝消耗其实是不大的。就很多三公队啊，虽然他们的输出也是那种连续不断的啊，就感觉输出还不错，但是他们很多时候去依赖于宝宝，比如说疯狂的换虚弥换瞬机什么的啊，依赖宝宝去给到对手一个持续性的压力啊。但是对面不一样，对面就单纯的三个物理系输出就非常的高。偶尔换几个宝宝他就不是那种愣换宝宝的那种情况。管找外向再搏一搏，狮驼倒地，天崩地裂，关张皇这神木也是悲催啊，刚站起来就没了。对战方狮驼虽然倒了，但还是没有小死亡啊，还是没有小死亡。再来一把晶晶，小死亡这回是刮中了，哎呦，终于是刮中了，可以的啊！这一波对面不可能水清宝林波的啊。吸收破血狂攻带走一个可以啊，这样自己虽然损失了一个神木啊，但是对战方的凌波他也倒了，凌波也倒了，别点石头了。
我感觉对面这个石驼呀不好点，这石驼有点老板开号的意思，这一顿水清就是保石驼的。凌波触盘青石，对张峰这波还能接着点杀，相思寒针打给地火不让你延长，舍身取义，关张峰先延长了，搞事情，关张峰化身四。神用了这个宝宝，但是出漫天了。最终还是清掉了，对面投资不小呀。冲刺的意思了，化身色活一下，小怂，哎呀，这关键是个这小怂啊。破血狂攻，无间地狱，队长方不会一把无间地狱送走自己吧？先把关长方大刀拿捏，拉起神木，神木再倒地，关长风注意保护好自己的化身四啊！你这个化身四血量确实是有点太低了，关键是有一个不确定因素在里边，就是那个天崩地裂，你能知道啥时候出发天崩地裂？化身四这个血量太不保险。这不青石就来了吗？化成四先活一口，真的没人管一下化成四吗？幽夜无名，对战方只是想杀关张峰的女儿村，倒是还行。打到现在你看不出个谁谁输啊。
这个暴击舍身取义，这回得给啊，这回一定得给舍身取义了。凌波再触发一手青蛇，没有选择，舍身取义。这是化身四啊！哎，对面这个输出高的有点离谱了啊！你知道对面凌波阵他也没占一个伤害位啊！当然现在毕竟是封天气，还有一个无间地狱在，可能威力有点太大了。这回能看出点输赢了。这回是可以看出点输赢了，那观众方输了呀。没有化身寺，没有女儿村，这玩不了。看一下这边还有14回合的大死亡，得换1、2、3，得换四个养护，得换四个养护，换出四个养护以后，关张皇女儿才能慈航你才能救起来。这化身寺处理不掉了，哼，等不上化身寺，等不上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没有点关注的帮忙点关注，没有点赞的帮忙点个赞。队长方，咱是那么的强啊！拜拜。